义子，你胆敢再说一遍！儿臣劝父皇把皇位废了，这把椅子就是祸根。为了他，大哥要防着三哥，三哥要算计大哥。您的儿子们一个一个变成了仇人，您的后代也将如此，永无止境地陷入夺嫡之火。朕把这江山看得比命还重，盼着你们好好接住他。你倒好，要朕亲手把祖宗的基业砸了。儿臣知道这话大逆不道，可总得有人说。父皇真正气的，不是儿臣要废这椅子，是儿臣戳破了这椅子的真相。朕最疼你，最怕你成器。传旨，免六皇子萧恒下南方若霞城，即日离京，无诏，不得返朝。陛下圣明，六殿下妄议国本，贬黜南疆，实乃天恩浩大。儿臣领旨。太阳能宫殿恢复3%，沙包重启成功。你终于醒了，我还以为自己要孤军奋战了。太阳能宫殿烧了70%数据，能喘气就不错了。不过我刚才可全程听着呢。小子，你上来就让皇帝废皇位，胆子可真够大的。但我喜欢，不枉咱哥俩重活一世。我原本是21世纪的工程师，结果工作室电脑突然爆炸，再睁眼我就成了大前六皇子萧恒。前世最喜欢用的沙包 AI， 没想也跟来了。苦等数日，终于在今天让我找到机会，离开这危机四伏的京城。话说，你接下来什么想法？真去那穷破鱼城混吃等死？我要让这片土地提前迎来第一缕工业的烟，给古人们看看1000年后的样子。带鱼这么新鲜，烂在筐里2文钱没人要，这要做成风干流水线，一路能卖到京城去。不错，刚被贬出来就惦记上搞钱，有出息。上月的印子钱呢？老周家的地界欠钱还想躲？各位大爷，求再宽限几天吧，家中小辈都指着我糊口呢。少废话，拖走。又一个，上回王老三还不上，被拖进周家就没出来过。哪儿来的穷小子？杵这儿碍眼，留下买路钱再走吧。大爷消气，我就是过路的。好一个周家！周家抢我田，求我儿，刺史大人开开门呐！刺史大人今日与周老爷有宴，再闹就拿你们见官。刺史和周家穿一条裤子，满城喊冤，没人敢管。你回城外大营，让弟兄们按兵不动，没我号令，亲兵一步不许进城。殿下千金之躯，孤身犯险，我心里有数，去吧。老伯，这盐怎么分2处兑？挂官字的是报朝廷的盐客，10成里头只占6成，剩下4成全进周家自己的腰包。这么大的事就没人管？管！落霞城天高皇帝远，刺史和周老爷是穿一条裤子的，咱这些泥腿子看见了也只能烂在肚子里。瞒报4成盐客盘剥盐工，
账又多了一笔。私兵逼命，瞒报严苛，私劳求人，桩桩件件，够周家抄3回家了。周老爷，3日后办60大寿，满城有头脸的都去捧场，咱可得早点去占座。满城的人证苦主，差的只是一个都看着的时机。3日后他大寿，全城都去，这台子搭的比你自己请人还齐。那就等他寿宴，让全落霞城亲眼看本城主怎么收这笔账。周老爷富甲一方，这落霞城就是您周家的城啊！这话中听，这落霞城就是没人能管得了我。去把那对欠债的带上来，让各位贵客也开开眼，看看欠周家的钱是什么下场。老东西，印子钱拖了3月，今儿我大寿，把你闺女留下抵债，也算你高攀。周老爷开恩，小女才15，您要钱要命我都认，求您放过她。我到外头去发落，让满城都瞧瞧热闹。先打这老不死的20棍，让落霞城都看看欠周家的钱是什么下场。住手！哪来的穷酸？不知道这是谁的地界吗？也敢管爷的家事？来人，把他一块打出去！落霞城主六皇子萧恒就藩在此，闲杂人等退避。六皇子，方才草民有眼无珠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。勒索逼命，瞒报严苛，私劳求人。周崇，你做的事，本城主记得清清楚楚。城主，青天大老爷！城主为民做主啊！城主饶命！此事乾坤，钱大人可以为草民作证，草民是冤枉的。乾坤，正好，本城主连他一块清算。城主，下官乃朝廷命官，您不经查证就拿人，凭的是什么？这是从周家盐场账房起出的盐客账，落霞城报朝廷的盐客10成只占6成，剩下4成全进了周家的库，账上记得清清楚楚，每年送你刺史府3万贯。乾坤，这笔账你赖得掉吗？私兵勒索，印子钱逼死人，人证就在堂下。城主明鉴，王老三是被周家活活逼死的，小人亲眼所见。勒索逼命，瞒报严苛，官商分赃，铁证如山，你们认是不认？草民知错了，求大人给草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吧。城主，私劳已清，求着的良民整23口，最久的关了3年。都放了，好生安置，请医问药。即日起，周家盐场、码头、商道尽数收归城主府。私兵罪不至死，编入劳役，将功折罪。城主为民做主。
了3天盐的那个后生，你竟是城主！老伯，盐场从今归城主府，往后做工按斤给钱，再没人敢拿鞭子抽你们。可以啊，小子，7天扳倒一个地头蛇，这手够利索。扳倒只是开头，这城穷了太久，得先让他有钱。我懂，你又惦记上那破盐场了。盐是这世道的硬通货，我要让落霞城的盐白得发光，多的用船装。把这些熬盐的灶全拆了。使不得，城主使不得！落霞城煮了几辈子盐，全指着这些灶，灶一拆，盐从哪儿来？交不上官府的盐客，咱们都得吃罪啊！城主，不烧柴，不熬盐，把海水引进来，一级一级晒，让太阳替咱们出盐。海水晒盐，老汉活了60年，闻所未闻。万一晒不出，这一季盐场就荒了。晒得出来，出了事我担着。照我说的，挖池子。沙包，卤水到几成下池，结晶最匀。第一，太阳能不足，核心数据调取失败。偏偏这时候掉链子。城主，到底放不放？再晒，怕是要晒过头了。卤水起了盐花，挂得住指尖，火候就到了。放，全引进结晶池。白得跟雪一样。老汉煮了60年盐，从没见过这么好的盐。这等好盐，我全要了！全要了！多少钱1斤都成。城主，新盐产量比从前翻了3倍，商贾抢着订货，光这半月盐场就进账8000贯。第1桶金到手了，有了钱，落霞城这盘棋才算真正活起来。打的越多，烂的越多。这海货见的没人要，白搭功夫。从今天起，城主府收你们的海货一条不剩，全要。城主，这鱼搁2天就臭，您收去能做啥？能做成京城贵人抢着吃的贡品。剖洗1道，抹盐1道，风干1道，分级装箱1道。在城主这儿做1天工，抵得上从前给周家干10天。城主，这风干海货，京里的商号抢着要，说要当贡品往宫里送，头一批就订出3万贯。臭了几十年的鱼，真成贡品了。盐、海货2条财路都活了，这座穷了几十年的城，总算喘上气了。有钱了，接下来该给落霞城盖一座真正的新城。城主，这地基照老法子夯，再快也得1个月。要砌墙，还得另起窑烧砖。太慢，砖也不够结实。陆师傅，依我说的，先垒一座高窑。石灰石掺粘土，7:3配好一起煅烧，磨成粉就成。遇水结块，越结越硬。石灰石7分，粘土3分，掺匀了进窑煅烧，烧透磨成粉。城主，这灰粉看着比石灰还细，烧它出来到底做啥用？老汉砌了一辈子墙，没见过这物件。磨好了，交出来你就知道。
比石头还硬。这浆浇出来的路砸不烂踩不裂，神了！一滩灰浆浇就成了比青石还平整的硬路。这东西叫水泥，和上砂石浇成型，干了比石头还硬，铺路、盖房、筑坝都离不了它。水泥，城主这手艺，老汉服了。路有了，房有了，可光靠这些还撑不起一座真正的城。城主，城里又是路又是房，眼看就齐整了，您怎么又跑到这荒地上垒窑？你看，城里的锅、犁、刀、车轴都是这种淬身铁，一磕就裂。这样的料撑不起大东西。我要在这儿起一座大高炉，炼钢。有了钢，落霞城才算真正立住了脚。城主说能成，那就准能成。老汉这就带人把窑垒起来。钢一旦炼成，这座城能造的就远不止房子和路了。行啊，小子，才3年就把破鱼城变成了钢城，照这势头下去，往后的日子真是越来越期待了。钢炼出来了，机器也转起来了，光会跑船跑马还不够，这城的脚该换了。城主，宫里来的，陛下亲笔。吾儿离京3载，南边苦寒，可还住得惯？你诸事在身，亦当保重。儿在落霞，诸事顺遂，请父皇宽心。发回京城。这叫火车，底下烧煤生气，气推着轮子沿这2条铁轨跑，一趟拉的货顶得上上千匹马。一趟顶上1000匹马，城主又要带咱们开眼了。只是老汉有一张想不通，没马没牛，这铁疙瘩凭啥自己会动？你看，这儿烧煤把水煮成气，气憋在这缸里，劲头比火药还冲，一股脑顶着这根活塞一进一出的捅，再靠这根连杆把活塞这一进一出的直径别成轮子的转径，轮子转，车就跑，跟你们摇辘辘打水一个理。原来是把捅的劲儿拐成了转的劲儿，这跟脚踩水车倒是一脉相通。城主，这么重的铁车压在2条细铁条上，凭啥不陷不偏还省力？铁轮压铁轨，又硬又滑，蹭着的劲儿小。同样的力气，在土路上拉1石的车，在铁轨上能拉10担，这就是它能顶上千匹马的缘故。轮子里侧留这么一圈凸棱，正好卡住铁轨，车就跑不偏。但记住，2条轨之间的宽窄，从头到尾1分1毫都不能差，差一点车就翻。硬、滑、省力，凸棱卡轨，轨宽如一。老汉记下了。先把城里到盐场这段铁轨铺出来，记住今天这条铁路铺出去，从此货走如飞，千里一日。你们手里拼的不是一辆车，是要给这天下换一副跑了1000年的旧骨头。蒸汽一响，工业的大门就算推开了，这才是真正能改天换地的力量。老汉这辈子能赶上城主这桩开天辟地的大事，值了！城主啥时候开工？城主，
旁的都顺，就这低洼一段，一场雨下来，土就泡软了，塌了，鬼跟着歪。老汉愁了2宿。病根在水，土吃了水就软，软了就塌。光使劲夯没用，得让水根本留不住。两边挖排水沟，把水往低处引走。枕木底下再铺厚厚一层碎石，这叫倒闸。铺这一层碎石图个啥？图3样：一是漏水，雨存不住；二是垫稳，车一压，劲儿匀匀散到底下，不偏不陷；三是好修，哪段歪了，扒开石头垫一垫就平。都照城主说的，挖沟铺道走。城主，这铁锅鼓成这样，会不会炸？会，气憋得太足，这锅炉就是个炸雷，能掀掉半座房顶，所以这叫安全阀。气压一过线，它自个儿顶开泄气，劲儿一松，炉就炸不了。记住，这物件比锅炉还金贵，一刻不能省，更一刻不能赌。开车。神了！没人力牲口拉，跑得竟比快马还急。这是龙啊！落霞城出真龙了！恭喜啊，小子！这方天地的头一声汽笛是你亲手按响的。蒸汽这一声轰鸣，一个新的时代就从这座城开始了。城主，这一趟拉回的盐，顶得上过去车马跑足10趟。今日能拉盐，明日就能拉粮、拉铁、拉千军万马。城主手里这条铁龙，是要搅动天下的。城主，近来盐货商队接连在城外被人盯上，城西30里破岭，聚了一伙散兵流寇，还混着几个下了海的海盗，专挑落霞的空堂子下手。城越富，盯着的眼睛就越多。光有钱有路护不住，全是替别人攒的。盐、钢、海货，落霞城满身是肉，光靠那点亲兵还远远不够。城主是要扩亲兵？亲兵护的是我要的是护这座城的兵，从盐工、匠人、码头汉子里挑精壮，边城护城军，你来带。光练拳脚刀枪太慢，我再给他们一样东西，让来犯的还没近身就先怕了。什么东西？去把鲁石请到城北教场，这回要造的物件比火车还金贵。这叫硝，从老墙根茅坑土里熬出来。这碗黄的是硫磺，矿上有；这碗黑的是炭，咱钢厂烧不完。城主，这3样不起眼的粉配在一块能做啥？沙包分量报一遍。第一，日头偏了，供电不足，配比数据调取失败。又挑这时候掉链子，罢了。这一小粒竟有这么大的劲儿！瞄那把子，扣火绳。100步外一下就打碎了，这玩意儿比强弓还狠。
这叫火铳，给个新兵练上1个月，就能放倒30步外披甲的人。那是火炮，钢厂铸的管子，一炮糜烂数10步。有了这些，落沙城不惧任何敌人威胁。头一批多少人？从盐工、码头、酱房里挑的精壮，整1200。火铳先配了300杆，余下的练阵、练炮。破岭那伙人肯定还会来，传下去。护城军日夜轮班，商队出城都派铳手跟着。得令。兵也有了，铳也有了，就等他们来送死。落霞城的盐车又肥又慢，连个像样护卫都没有。弟兄们，抢了这趟够吃半年！上！冲手列阵，副主车队，不许他们近身。来得正好。枪！放。第1排开火，第2排开火，第3排补上。什么妖物？快撤！好汉饶命！小的有眼无珠，不知落霞城有这等神物，求城主开恩。你劫商队害人命，今天栽在这儿，怨不得别人。为首的，连同手上有命案的，押回城里一律算处。剩下这些，多是被裹挟的，编进劳役营，修路采矿，将功折罪。得令。这一仗护城军几乎没伤亡，活了300多人，补进劳役营，正好够铺下一段轨。第一仗打下来，护城军的名声算是立住了。城主，火器破匪那一仗传开后，方圆100里的商队都改走咱落霞的道，四下村镇求着并进来，连邻县的流民也成群往城里奔。打退一伙匪，换来的是半个郡的人心。落霞这盘子是真的撑大了。墙往外再扩3里，盐厂、钢厂、新坊全圈进城里来。来头的，登记入册，分活，分屋。落霞城容得下他们。得令。城主，照您的图，钢厂、盐厂、码头，连城外那些新坊，全让铁轨串成了一张网。从前跑3天的脚程，如今半日就到。5年了，从一座破渔城，到如今路通四方，坊连成片，这座城总算成了。城主，宫里来的，陛下亲笔。吾儿离京5载，朕一日老似一日，时常想起你幼时绕膝的模样。当年朕一怒把你贬去南边，这些年你一个人在那苦寒之地吃了多少苦，朕都记挂着。莫要再倔了，回来吧，回到爹身边。父皇还当我在这儿受苦，盼我回去。他哪知道这5年我在落霞活得比在京城自在100倍，而在落霞一切都好，请父皇宽心。只是这边政务繁杂，百姓离不得耳。容儿再留些时日，待诸事妥当，定回京探望父皇。明日一早发回京城。照旧例，今年该上缴的俸禄税赋一并备齐随信送去。城主，咱落霞如今家底厚成这样，上缴的还是照5年前的穷数目，朝廷那边当真半点没起疑？起疑才麻烦。在经理眼中，落霞越穷越好，没人盯着，这座城才能由着我的性子，安安稳稳的建。
属下明白了。闷声发大财，高明啊！老皇帝都当你在这啃糠咽饭呢。京城那破地方，我是真不想回啊。落霞这1亩3分地，我自己说了算，多痛快！沙包，调出世界地图，是时候了。城主，铁甲蒸汽船50艘已全部下水，盐、铁、瓷布也按您的吩咐装满了船舱。出海，落霞的货要卖到天底下每一个港口去。得令。海上有铁做的巨兽，不挂帆自己会跑。那是什么妖法？我们的战船在他面前像玩具一样。上邦贵客，萧国愿年年通商，岁岁来贡，只求贵船队手下留情。我落霞城主有令，通商可以，纳贡不必。只要公平买卖，落霞的好货你们尽管买。城主，船队所到之处，藩邦无不望风臣服，海外20余国争相与落霞通商。这半年的海贸进项，抵得上落霞过去3年的全部家底。海路一开，落霞的财富便再没了边界。城主，京城密报：太子结党私蓄甲兵，事谢被废，圈禁宗人府，陛下缠绵病大，以册立3皇子萧决为储君，入主东宫总协朝政。京中诸房明争暗斗，朝局暗流汹涌。太子岛老三上跟我5年多前在金銮殿上说的分毫不差。那把椅子就是这么个玩意儿，坐上去的迟早要防着身边每一个人。这出戏往后还有得唱。怎么样，老三立了储，要不要回去恭贺你这位新太子三哥？回去我躲都来不及，更何况我想要的比那把椅子大得多。城主，京里既已尘埃落定，那咱落霞下一步怎么办？下一步接着过咱们的日子，盐照晒，铁照炼，船照出海。京里怎么样跟落霞没关系。城主，话虽如此，如今落霞这帮家底，若真有人起了歹心，谁来都一样。对了，明日随我去趟城西密营，有样东西造好有些日子了，正好让你也开开眼。这是船，可它怎么会悬在半空？秦统领，开眼了吧？这是城主早年就交下图纸，咱在这密营里闷头造了3年的宝贝，城主管它叫飞艇。肚子里灌着比空气还轻的气，拖着整艘船浮上天，底下装上汽机，推着它走。天上有东西在飞，是什么？不是一艘船，天上飞着一艘船啊！投弹！在天上就把地上炸成了这样，敌人连他的边儿都摸不着，就被炸得粉身碎骨。地上有火铳火炮，海上有铁甲巨舰，天上有这飞艇，有这3样在，属下想不出，这天底下还有谁能动落霞分毫？能不能用上还得另说呢。城主，这新铳一改，从枪后装弹，比从前的火绳铳快了10倍不止，一个新兵半月就能上手。
一排人轮射，火力跟泼水似的，压根儿不给人近身的机会。救冲全换下来，发去各港的驻军和船队。得令。城主，远洋船队那边也来报了，这2年通商，海外已有20国奉落霞为尊，年年通商。这一回船队再往南去，又有10国递了文书，求着归附。归附就归附，守落霞的规矩，公平买卖，别的照旧。换先阵。城主，30艘大船货已装齐，海图也按新归附那几国的港口添上了，只等城主一声令下。开船。是。这样的铁船，这样的火炮，海上但凡见着落霞的旗，谁还敢不让路？城主，北京出大事了。郎荣，清朝南下了。该来的，到底还是来了。将军，郎荣单于赫连秦国而来，号称40万铁骑，咱镇北关守军不足3万啊！镇北关是北境门户，这道关一破，郎荣铁骑便是一马平川，直扑中原。我等身后是大前千里江山，亿万黎民。人在关在，纵是战至最后一兵一卒，也绝不退后半步。人在关在，人在关在。勇士们，踏破此关，中原的粮仓、城池、子女玉宝都是你们的！冲！顶住！援军就快到了！顶住！将军，东门破了，郎荣冲进来了，援军还是没到啊！朝廷为何还不发援军？大前的儿郎们，随我！镇北关血战7日，守军3万，全军覆没，主将韩雄战死，北境门市自此洞开。朔州破了，云州也破了，官军呢？官军到底在哪儿啊？陛下，800里加急！镇北关失守，韩老将军战死，郎荣连破朔州、云州、代州3城，兵锋直指太原。韩雄，连韩雄都败了，朕的30万边军呢？
朕的30万边军呐！陛下，这些年朝中党争不休，军饷被层层克扣，边军早已霉烂，缺额过半，兵无战心。如今郎荣倾国南下，实在挡不住啊！陛下，太原若失，经济门户大开，请陛下早做决断，迁都南下，以避郎荣锋芒啊！住口！未战先怯，要迁都，置祖宗陵寝，置京畿100万军民于何地？父皇，儿臣愿亲征北境，与郎荣决一死战。你拿什么去战？偌大一个大钱，竟挡不住北境一群郎荣！传朕旨意，800里加急传撷天下，各州府、各藩镇各路兵马，凡我大钱子民，即刻起兵勤王，驰援北境。谁能退郎荣保社稷，朕封王裂土，绝不食言。城主，这是京城传檄天下的秦王令，镇北一关破了，太原也快守不住。太原一丢，郎柔铁骑就能长驱直入，直扑京城。可这终究是京城的战事。当年是他们把城主贬到这儿，无诏不得反朝。如今顶不住了，才想起咱落下。谁能退郎荣保社稷，朕封王裂土，绝不食言。封王裂土，老皇帝把棺材本都掏出来了，怎么样？这买卖接不接？王位裂土，我没兴趣。可数州、云州那些人，是真的在被人成片的杀。我落霞造的这些东西，本是给这片地上的人过好日子的。如今有人骑着马，提着刀，要把这片地犁成坟场，那就让他们见识见识，这世道早就变了。5艘飞艇全部挂满炸弹，今夜出发，北上太原。城主，飞艇还从没飞过这么远。能飞，沿途城镇早被郎荣踏平，一路无遮无挡。城主，那属下点齐护城军，随您一同。不必，这一仗用不上地上的兵。5艘飞艇足够了，这一趟我亲自去。城主万金之躯，岂能亲赴战阵？让属下去。放心，在天上没人够得着我。城主，5艘艇，每艘都装足了300颗炸弹，这1500颗砸下去，太原城外那片地怕是要翻过来。启航。将军，南面、东面的援军一个都没来，将士们快撑不住了。传歙天下又如何？谁敢来啃郎荣这块硬石头？太原怕是要成第2个镇北关了。太原一破，中原再无险可守。传我将令，今日踏平太原，屠尽全城。天上那是什么？那是何物？到地方了，投弹。
放箭！放箭！把那妖物给我射下来！还骑着马，抡着刀呢。做梦也想不到，催命的会从天上掉下来吧？继续，一颗都别省。那杆狼头旗，炸了它！狼戎单于赫连没于太原城外，40万狼戎铁骑溃散于一日之间。天兵，是天兵下凡救了太原啊！天兵先生，天兵先生。那上面写着字，是落霞。落霞，南边那座落霞城。陛下，大捷！天大的捷报！太原解围了，狼戎40万大军全军覆没，单于赫连受首。什么？是哪一路秦王兵马，竟有如此神威？回陛下，据太原守将奏报，救兵是从天上来的，5艘通天巨舰悬于云端，投下天雷地火，顷刻间便把狼戎大军烧成了焦土。天上来的巨舰，荒谬！这怎么可能？千真万确，那巨舰之上漆着2个大字：落霞。落霞，六弟的落霞城。落霞，朕当年贬他去的那座穷渔村。落霞城内钢楼连云，铁路纵横，蒸汽铁车日行千里。落霞海港，铁甲巨舟数以百计，海外30国俯首称臣，岁岁通商。落霞路师人手1杆火铳，火炮成列，1城之兵足可横扫大前举国之军。7年，整整7年，朕只当他在南边垦糠咽菜，他却在那儿造出了一个朕做梦都想不到的天下。